我爷爷把酒是冲天，大别年陈驸马连哭几遍，咱二人我朝门同把酒儿开。我管你念过三世成仙鬼，曾问你愿君家中个汉有谁，问及你面红耳赤无言的嘴，我猜你愿君家中有贤妻。千里来寻你，装什么糊涂你发什么迷，你认下他父子是正理，冯王爷落下的罪我怎么非爱你，南衙中有人告下你，有人告我杀亲子，没有凭据我不依。是亲生的冤枉大状，你往这里看，你来过来，俺把你四岁壮志无凭的举，你顺着我手往下看，三人一同翻翻了地，上写着亲是相连三十岁，撞到丈夫的陈世美，陈驸马陈三岁，哎嘿嘿，就是你。王府不带信腰，身在朝服的穿红衣，而保你贪图富贵的七个亿，才定寒气杀前妻。三嫂你后不难重婚配，公公早起的霸军旗，这本是西军王上豪夫妻母杀妻灭子三宽罪，总总宽宽的犯小女，念完壮志我忙手
传寒食错不一，你将他扔下是正理，要不然活到临头后悔不及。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专业性看曲剧的微信公众平台。首先我们打开微信，点击右上角的加号，选择添加朋友，再点击底部的公众号，然后输入曲剧78，曲剧78，记得是拼音曲剧78，然后点击搜索，然后点击曲剧名段精选，然后再点击底部的关注。关注完之后底部有一个菜单曲剧精选，然后点击进去，这里边都是曲剧的名家名段，赶紧进来观看吧。